我妈做饭了，烙饼，长面饼，五子蛋，油放多了。我妈烙的油炸饼，摘苦瓜呢。别说大的，杨柿也都红了，这杨柿太大了。这也不是杨柿子得烙好了，这摘了。摘的可热乎了。火腿肠，还有鸡大腿儿，这是肉肠。开饭了，老铁们！我妈烙的烫面饼，煮的黄面条，还有杨柿子辣椒，还有肉，还有火腿肠，真好啊！